款年糕据说是郭董最喜欢吃的，而制造过程呢也首度在镜头前曝光。混合自家有机农场和进口糯米磨成粉，还得经过重重关卡筛选，变成雪花糯米粉，细腻层次有如蜜粉般。接着还要加热水搅拌5到10分钟。雪花糯米粉大概一斤糯米只能研制60%的雪花糯米粉。古法纯正麦芽糖，还用小麦草熬煮，再加上砂糖，慢火滚出金黄色泽。不仅糖性温和，甜度也比一般蔗糖还要低，和市售水麦芽差很大。其实我们大概3-4年前就开始做这个产品，那一开始其实大概只有郭老板啊，还有鸿海的一些高层的长官们，他偶尔吃到，他就会说：“哇，怎么会有这么好吃的东西？那是以前我为什么都没有拿来给我们吃？”事实上，有的时候他是吃过，他忘记了。要满足郭董的嘴，就连内馅配料做法也很繁杂，不仅核桃得先烘烤，连桂圆也要土窑柴烧，手工搓揉去杂质，接着才能把所有配料放进机器搅拌约10分钟，再冷却2.5小时才能成盘定型，每天限量600个。其实郭董家佳肴不止一道，用四季豆和猪肉做成内馅的芸豆包，还有郭家限定小吃海鳗元宝，都是郭妈妈传承下来的功夫菜。大家在 Facebook share 是说，哦，因为呢，如果吃了郭董的年糕，可以跟郭董像跟财神爷借财运的概念，不管是要分享爱心啊，还是分享幸运啊，我觉得在过年过节的时候都是必要的。郭董最爱的美味料理不藏私，未来也计划让民众吃到更多总裁级料理，向郭董借借财运。东森财经新闻，张哲学、张博祥台北报道。